民国13年的上海滩，霓虹映着黄浦江，人人都说这里是淘金福地，十里洋场尽是繁华。可对我而言，这座光怪陆离的城，不过是关了我整整12年的铁笼子，密不透风，无处可逃。我叫林婉晴，7岁那年，娘用20块大洋把我卖进沈家，从此，厨房的烟火，后院的粗活，下人房的冷炕，就是我全部的世界。我以为这辈子终究是在沈家做牛做马，了此残生。可19岁这年深秋，老夫人突然差人把我叫去了正屋。模样倒是周正，不妖艳，正好压得住性子。读过书？回老夫人，幼时跟着娘亲识过几个字，能写书信，也能记账目。性情也温顺，不骄不躁。就你了。老夫人，要奴婢做什么？去伺候少爷。从今日起，你是少爷沈沐琛的通房丫鬟。通房丫鬟？我在沈家12年，怎会不懂这4个字的意思？那不是丫鬟，是少爷随手可弃的玩物，是没有名分任人践踏的尘埃。老夫人，奴婢……这是你的福气，多少下人挤破头都求不来，你敢不从？来人！在沈家，我从来没有说不的权利。从7岁被卖进来的那天起，我的命就不再属于自己。哟，瞧瞧这架势，一身丝绸旗袍配着珠花，真是飞上枝头变凤凰了。咱们这些粗使丫鬟可比不上您这位未来的少爷身边人。翠兰姐，婉晴也是身不由己，你别这么说。身不由己？我看他是心甘情愿。当初老夫人挑人，我哪点比他差？不就是他多认的几个字吗？哼，我倒要看看留过洋的少爷能看得上他这种土里土气的丫头。我没想飞上枝头，我从来都只是个丫鬟。知道就好，别以为爬上了少爷的床就能一步登天。丫鬟永远是丫鬟，就算入了少爷的眼，也成不了正经主子。婉清，你别往心里去，翠兰姐就是心直口快，少爷人很好的，待下人向来和气，不会为难你。你今晚小心些就好。秀儿，你说，这世间的人真的能逃得过命吗？我没有答案，可我清楚的知道，今晚之后，我原本平淡无望的人生将彻底被撕碎，再也回不到从前。少爷留过洋，见过世面，身边都是洋派的大家闺秀，知书达理，明艳大方。而我只是个出身卑微的通房丫鬟，粗鄙无知，他怎么可能接受我？只怕在他眼里，我不过是老夫人硬塞过来的累赘。少爷，老夫人让奴婢来伺候您。不必了，你回去吧。他的声音比深秋的井水还要凉，寒透了心底。原来他真的半点都不愿接纳我。没听见我的话吗？少爷，您看了一晚上书，一定累了，奴婢给您泡杯咖啡，解解乏。林婉晴，你在沈家12年，应该知道我的脾气。我最厌弃这些封建陋习，通房丫鬟这套，我看着就烦。我不需要任何人伺候，你立刻走。可是少爷，老夫人的吩咐，奴婢不敢违抗。回去，就说是我让你走的。祖母那边我自会去说。他说的云淡风轻，仿佛老夫人的怒火轻而易举就能化解。可他不知道，老夫人的脾气有多暴虐。我若是空手回去，等待我的只会是无尽的责罚。没用的东西，连个人都留不住。我让你去伺候少爷，你倒好被人赶了回来，丢尽了沈家的脸。老夫人恕罪，少爷他不愿奴婢留下，执意让奴婢回来。哼，不愿，他懂什么？留了几年洋，学了些洋鬼子的做派，倒把老祖宗的规矩都忘得一干二净。终身大事岂能由着性子来？抬起头来，你是不是没使出本事？嬷嬷昨天教你的那些规矩，那些伺候人的法子，你都学透了吗？学了，
可少爷他根本不给奴婢机会啊！啊，学了还让人赶出来，可见你就是个扶不起的阿斗。我告诉你，少爷是沈家唯一的血脉，必须早日开窍。你若是办不好这件事儿，有你好果子吃。婉晴，我跟你说实话，少爷今年23了，早已到了成家立业的年纪。可他在英国待久了，满脑子都是什么自由恋爱、男女平等。上海滩多少名门闺秀、世家小姐，他一个都看不上，整日就守着他的洋行，这怎么能行？这是我托人从南洋费尽心思带回来的好东西，无色无味，融入酒中，半点都察觉不出来。老夫人，这是下药啊，万万不可！少爷若是知晓，定会大发雷霆的。下药怎么了？我是他的亲祖母，难道还会害他？我这是为他好，为沈家好。沈家不能断了香火，必须早日有子嗣延续。今晚你再去书房，把这药加进少爷的酒里，记住，只许成功，不许失败。若是办砸了，你知道后果。你若办不成，就立刻滚出沈家。你娘当年拿走的20块大洋，连本带利，立刻给我还回来。若是还不上，就把你送去窑子里抵债。你自己最好想清楚点儿。20块大洋，我娘当年为了给弟弟治病，忍痛把我卖进沈家，换了这20块大洋。可弟弟最终还是没保住，娘也郁郁而终。这笔债我拿什么还？我根本无路可走。是老夫人，奴婢遵命。你怎么又来了？我不是说过不需要你伺候吗？出去吧。少爷，老夫人说您近日打理洋行生意操劳过度，特意让奴婢温了壶黄酒，给您暖暖身子，解解乏。放下吧。我在做一件卑劣的事，一件违背良心的事，可我别无选择。婉晴，你在沈家12年了吧？从7岁进来到如今19岁，整整12年。少爷，您还记得？我记得你小时候在后院被翠兰欺负，抢了你的干粮，你一个人躲在假山后面哭，哭的肩膀都在发抖。他竟然记得，那是我童年最狼狈的时刻，他怎么会记得？那时候我刚从英国回来，撞见了给了你一块巧克力，你当时怯生生的不敢接，吃了一口，眼睛都亮了。记得，奴婢记得。少爷说吃了甜的，心里就不苦了。所以我一直觉得你跟别的丫鬟不一样，你眼里有韧劲，心里是有不甘的，不甘一辈子做下人，不甘被命运摆布。不甘？是啊，我怎么会不甘？我不甘7岁被卖，不甘12年为奴，不甘任人摆布，可再不甘又怎样？此刻的我还是要做着伤害他的事，沦为老夫人操控的棋子。少爷，这酒味道有点怪，比寻常黄酒多了一丝涩味。可能是奴婢温酒时火候大了，煮得久了些，才变了味道。罢了，难得你有心，连夜过来伺候。婉晴，你在酒里给我下了药。少爷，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老夫人说，如果我不做，就把我赶出去。我拿不出20块大洋，我没有办法。祖母真是好手段，为了让我妥协，竟然连这种法子都用上了。婉晴，你走，趁我还能控制住自己，你快点走。少爷，我走不了的。老夫人派了人在外面守着，我若是走了，他们会立刻冲进来，到时候我们2个都没有好结果。
竟然不怪我。可这份宽容，这份决绝，比责骂我、惩罚我更让我难受，更让我心如刀绞。他用一句话，就把昨夜的一切都抹成了意外。婉晴，少爷，昨夜的事是我失控了，对不起。不，少爷，这不怪您，是奴婢不好，奴婢听从老夫人的吩咐，害了您，一切都是奴婢的错。不，是我没能守住底线，是我伤害了你。但婉晴，我希望你明白，我对你没有男女之间的那种感情。昨夜只是一场意外，一场被操控的意外。我不想耽误你，不想让你困在这段没有意义的关系里，所以，请你忘了昨夜，我们之间只能是朋友。没有那种感情，只是意外。他说的坦荡又直白，没有半分掩饰。可我，在朝夕相处的点滴里，在他温柔的眼神里，早已动了心。这份心动，在他的话语里成了一个笑话。少爷放心，奴婢明白，奴婢不会纠缠，不会妄想不该有的东西。婉晴，以后照顾好自己。是，少爷。我对他说了谎，我对他不是没有感觉。从童年假山后的那抹泪痕，到昨夜的失控沉沦，我的心早就乱了。可我给不了他名分，给不了他想要的未来。与其让他陷得更深，不如亲手斩断这份牵编，让他彻底死心。不如就这样吧，放他离开，或许对他来说才是最好的结局。哟，总算回来了，脸色这么难看，跟丢了魂似的。看来昨晚在少爷那里不太顺利啊。我就说少爷怎么可能看得上你？婉晴，你没事吧？你的眼睛怎么这么红？是不是哭了？你别听翠兰姐胡说，你别往心里去。没事，我没事。装什么装？都被少爷赶回来了，还有什么可装的？我看啊，少爷就是嫌弃你出身低，看不上你这种粗使丫鬟，还想攀高枝，真是自不量力。翠兰说的对，我这样的人出身卑微，低入尘埃，凭什么妄想得到少爷的青睐？凭什么妄想拥有一份真心？那一夜的心存，不过是我偷来的时光，早已耗尽了我所有的运气。婉晴，你别听他的，他就是刀子嘴豆腐心。你真的没事吗？要是心里难受就哭出来，别憋着，憋着会坏了身子的。秀儿，我没事，真的，我一点事儿都没有。去，搬到少爷卧房的偏房。照顾好他的生活。放那儿吧。我不饿，你早点回偏房休息吧，不用省着。
是。谢谢。他的态度在不知不觉中慢慢变了，从最初的冷漠排斥，到后来的视而不见，再到如今偶尔会抬头看我一眼，偶尔会跟我说一句话。我知道我不该奢望，不该动心，可每次他看向我的时候，我的心跳都会不受控制地乱掉，像揣了一只乱撞的兔子。困了就回偏房去睡，不用在这里陪着我熬夜，熬坏了身子。奴婢不困，奴婢能陪着少爷是奴婢的福气。你都快把头磕到桌上了，还说不困，别应承。他笑了，那是他第一次对着我笑，不是客套，不是疏离，是真正的笑容。眉眼弯弯，温柔的像月光，瞬间照亮了我灰暗的世界。婉清，你不用每天都陪我到这么晚。奴婢愿意，只要能陪着少爷，奴婢一点都不觉得累。随你吧，若是困了，就自己去休息。婉清，你说我是不是很没用？少爷怎么会这样想？少爷年轻有为，聪明能干，是上海滩人人称赞的青年才俊。读过那么多书，学过那么多道理，信奉自由与平等，却连自己的婚姻，连自己的人生都做不了主，还要靠祖母安排，靠世俗束缚，连拒绝的勇气都没有。少爷已经很厉害了，沈家洋行的生意都是少爷一手操持，打理得井井有条，蒸蒸日上。就连老爷在世的时候，都常常夸您能干，说您是沈家的骄傲。可在祖母面前，在沈家的规矩面前，我连自己想要什么都不敢说出口，我连保护一个人的勇气都没有。他的眼睛太深邃，太温柔，我看着看着就差点掉进去，再也出不来。那一刻，我甚至觉得他心里或许是有我的。婉清，如果有一天我能自己做主，不再被规矩束缚，不再被祖母操控，我一定会……算了，说这些也没用，都是空想罢了。他想说什么？他想要做什么？那句话的后半句，我永远也不会知道。那或许是他藏在心底，不敢说出口的心意。少爷，我们这样偷偷出来，若是被老夫人知道了，一定会大发雷霆的。老夫人最忌讳您跟下人走得太近了。祖母今天去张公府打牌了，不到早晚不会回来，不会知道的。别怕，有我在。可是……没有可是，难得出来一趟，别想那些烦心的规矩，别想沈家的琐事，好好放松一下。少爷，这是什么地方？奴婢从来没有见过。这画上的洋人看着实在新鲜。这是电影院，我在英国的时候常常跟朋友去看。你在沈家待了12年，从来没有出来看过吧？奴婢只在沈家后院看过西洋镜，从来没有见过这个。那今天我就带你看看真正的电影，看看外面的世界。他的手好大，好暖，好有力量。这一刻，没有主仆之分，没有身份差距，只有我和他。我多希望时间能永远停在这一刻，再也不走了。
婉清，你恨我吗？少爷为何这样问？奴婢从来没有恨过少爷。我毁了你，你本该有自己的人生。等到年纪大了，被沈家放出去，找个老实本分的人嫁了，生儿育女，过着普通安稳的日子。可现在你却因为我被困在沈家，毁了清白，没了未来。奴婢不恨少爷，奴婢从小就是被卖的命。7岁进沈家，能在沈家活下来，能吃饱穿暖，已经是天大的福气了，从来不敢奢望别的。可我恨我自己，我恨自己无能，恨自己操控不了人生，恨自己伤害了你。少爷，你知道吗？在英国的时候，我交过一个女朋友，她是英国女孩，金发碧眼，笑起来像阳光一样灿烂，天真又善良。他在跟我说他的过去，他愿意把心底的秘密告诉我，是不是代表我在他心里是不一样的？我带她去见我的导师，去见我的同学。我们一起在剑桥的河边散步，一起在图书馆看书，所有人都说我们很般配。那时候我以为我会跟她一辈子在一起，可后来家里发电报让我回国接手洋行生意，她不肯跟我来中国。她说她舍不得家乡，舍不得亲人。我们就这样断了，没有争吵，没有背叛，只是败给了距离与现实。那时候我以为我会难过很久很久，会忘不了她。可现在想想，那种难过跟现在的心痛比起来，根本不算什么。少爷，您……婉清，你有没有想过离开沈家，离开上海，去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离开沈家，奴婢7岁被卖进来，无父无母，无亲无故。离开了沈家，奴婢就没有容身之地了。去哪里都比留在沈家强。去苏州，去杭州，去任何一个小城，我们重新开始。我不再是沈家少爷，你不再是沈家丫鬟，我们做一对普通人。少爷，您是要赶奴婢走吗？您是觉得奴婢留在身边碍眼了吗？不是赶你走，是我怕你再待下去，会被我毁得更彻底。我怕我给不了你未来，却困住你的一生。他想让我走，想让我解脱，可他不知道，一切都已经太迟了。从我7岁被卖进沈家开始，从我19岁送到他身边开始，从我对他动心开始，我早就毁了，早就无路可退了。起风了，天凉了，我们回去吧。你绣的是什么？看着针法很细密。是鸳鸯，老夫人说让我绣一对鸳鸯，绣好了给您做枕套，寓意成双成对。绣得不错，针法很好，比绣坊的绣娘绣的还要精致。婉清，我教你认洋文字母吧，你认的汉字聪慧伶俐，学洋文一定很快。奴婢能学吗？洋文都是少爷这样的读书人学的，奴婢是下人，不配学。为什么不能？学问不分高低贵贱，不分主仆身份，你本来就聪慧，认得字，学起来比别人快得多。学会了洋文，以后也能帮我打理洋行的生意，看看英文账目。这是 A， 念啊。那3个月是我这辈子最快乐的时光，不着急。它像一束光，冲破了我12年的黑暗，照进了我灰暗的生命里。可我心里清楚，这束光终究不属于我，终究会消失。婉晴，告诉你个好消息，我给沐琛定了一门好亲事，门当户对，再好不过了。这一天终于还是来了。我早就知道我留不住他，我们之间没有未来。可当这一刻真的来临，我还是痛得无法呼吸。是江浙采访周家的大小姐，周家在江浙开了10几家纱厂，还有数家洋行，家底殷实，势力庞大，跟我们沈家是天作之合。周家小姐今年19岁，在教会学校念过书，学过洋文，知书达理，温婉大方，长得更是标致。跟沐琛站在一起就是一对璧人，再相配不过了。婚期已经定下来了，就在今年秋天，还有3个月，时间正好。
来得及筹备婚礼。婉晴，你这几个月伺候沐琛，伺候得很好，我很满意。等周家少奶奶进门后，我不会亏待你，我会把你抬成姨太太，让你在沈家有个立足之地，也算对得起你这几个月的付出。姨太太，她以为这是对我的恩赐，以为我会感激涕零。可我要的从来不是名分，不是沈家的荣华富贵，我要的是她的一颗真心，是一份平等的爱意。这些她给不了，她也给不了。这是你的身契，当初说好，你若好好伺候少爷，我便还你自由身。如今我说话算话，身契给你，至于你是走是留，我不强求，你自己决定。他这是在逼我走，他心里清楚，若是我留下，沐琛心里有我，必定会冷落周家新夫人，到时候周家怪罪，沈家得罪不起这门亲事，损失惨重。所以他给我身契，还我自由，就是让我识相的主动离开，不给沐琛添麻烦，不阻碍这门亲事。谢老夫人成全。婉晴，你怎么了？是不是谁欺负你了？还是身体不舒服？少爷，恭喜您要娶亲了，老夫人已经给您定下了周家大小姐的亲事，秋天就成婚。你都知道了，我也是今天才收到消息，还没来得及跟你说。老夫人已经亲口告诉奴婢了，周家小姐出身名门，知书达理，跟少爷是天作之合，郎才女貌，十分般配。婉晴，你别哭，你听我解释，这门亲事我根本不同意，是祖母一手操办的，我从未应允过。少爷不必道歉，奴婢本就是丫鬟出身，低入尘埃，能伺候少爷这几个月，能得到少爷一丝温情，已经是天大的福分了，不敢再有更多奢望。别说这种话，你不是丫鬟，你是什么呢？是一时兴趣的玩物，是意外缠身的累赘，还是他连自己都不敢承认的牵挂？他不说，我也不敢问，一问就输了。婉晴，对不起，我也是今天才知道婚约的事。祖母以沈家基业，以祖宗规矩逼我暂时没有办法。奴婢知道，奴婢都明白。那一夜，我们相拥到天明，没有亲吻，没有情话，只有彼此的体温和沉默的心疼。有些话说了也改变不了门第，改变不了婚约，改变不了早已注定的分离。7岁进来，19岁离开，来时一无所有，走时也只有一纸生契、100块大洋和一段不敢回头的往事。我不敢写信，不敢告别，怕一开口就舍不得走。再见了上海，再见了沈沐琛，愿你婚后顺累，愿你一世安稳，愿我们此生不复相见。我曾拼命告诉自己，不能动情，不能依赖，不能把他当成救命稻草，可我终究还是输了。从他握住我的手那一刻起，我就已经万劫不复。住店，一个人？是。看你细皮嫩肉的，不像跑江湖的。一个姑娘家在外不安全，房钱双倍。我只想离上海远一点，离沈家远一点，离那个让我欢喜让我痛的人远一点。至于去哪里，我自己也不知道。第一晚，我彻夜未眠，回忆像针，密密麻麻扎在心上，越想忘记，记得越清晰。夫人不必忧心，是喜脉，已有1个多月身孕了。什么？有身孕了，要当娘了。前3个月最是金贵，要好好静养。
怀孕？怎么会怀孕？老夫人之前一直让我喝避子汤，几乎从未间断。只有离开前那半个月，她忙着婚事，忘了让人送来。我给你开2副安胎药，按时服用，切忌劳累动气。未婚先孕，在这世道寸步难行。我一个孤女，如何把孩子养大？可这是她的孩子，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念想，唯一的亲人。不管多苦多难，我要把她生下来。姑娘一个人住，男人呢？没了。可怜人，房租便少收些，1月2块大洋。这是我在苏州的第一个家，破是破了点儿，但它属于我，不用看人脸色，不用低声下气。日子一天天过去，肚子里的孩子也渐渐重了。我没日没夜地赶着绣活，把这些绣帕和荷包换成几个铜板，好歹能换口粥喝。宝宝，你要乖一点，等你出来，娘再苦再累也会让你好好活着。我们没有爹，可娘会疼你一辈子。日子很苦，累到直不起腰，饿到头晕烟花，可只要感受到他的胎动，我就觉得一切都值得。请问可是林婉晴林小姐？你们认错人了。小姐母亲可是林秀兰，7岁被卖入上海沈家。这些旧事，除了沈家老人，外人绝不可能知道。小姐请看，这是我娘。你母亲是林家独女，老太爷当年做丝绸茶叶生意，在江浙一带颇有声望。他当年与穷书生相恋，老太爷反对，他便私奔离家。后来书生病逝，您母亲带您想回家，老太爷正在气头上，不肯相认，他走投无路，才把您卖了换钱。老太爷事后悔恨，找了你12年。去年冬天他老人家走了，临终遗言，务必找到您，继承林家全部产业。原来我不是无父无母的弃子，原来我娘也有苦衷，外公也有悔意。若当年一切不曾发生，我何至于在沈家苦熬12年？小姐，老奴找了您整整2年，没想到您一直住在这样简陋的地方，连个伺候的人都没有。您如今身子不便，不能再住这种地方了，请随我回林家大宅，那里有专人伺候，有大夫随时照看，您和孩子都能平安。我凭什么信？当年我被赶出沈家，无依无靠的时候，没有一个亲人出现。如今我有了身孕，你们倒找上门来了。小姐，老太爷他一直在找您，他临终前最大的遗憾就是没能亲自见您一面。他留了遗嘱，律师可以作证，林家的家产、铺面、田庄、洋行全都在您名下。老奴不敢骗您，若有半句假话，天打雷劈。好，我跟你们走。但我有一个条件，我的孩子跟我姓林。小姐，这若不答应，我宁可继续住在这里。老奴做不了主，但老太爷遗嘱里说了，一切都听小姐的。您要让孩子姓林，
便姓林。从今天起，我不再是沈家的婉晴，我是林家的女儿。我要为自己、为孩子撑起一片天。小姐，请，这里以后就是您的家了。见过大小姐。大小姐，12年丫鬟生涯早已刻进骨髓，如今一朝翻身，竟不知如何自处。我连怎么走路都觉得别扭，生怕被人看出破绽。林小姐，在下陈敬之，是林家的律师，替老太爷服务了15年。老太爷的遗嘱由我奉命宣读。陈律师，我什么规矩都不懂，往后恐怕要给您添麻烦。小姐不必担心，老太爷留下的人手都会尽心辅佐您。林氏老太爷林鹤亭遗嘱，所有不动产及动产悉数由外孙女林婉晴一人继承，包括苏州丝绸庄3间、茶楼2座、洋行1间，上海霞飞路房产2栋、虹口仓库1处，杭州西湖别院1座，良田800亩，另有苏州、无锡、常州铺面共计12间。陈律师，您是不是念错了？我只是个外孙女，林家没有别的亲戚吗？老太爷有一子一女，儿子早夭，女儿便是您的母亲。旁支亲属数多年前已分家出去。老太爷临终前明确表示，林家所有产业只留给您一人。我在沈家12年，洗衣做饭、端茶倒水，月前不过2块大洋，攒不下1块大洋。如今一夜之间，竟成了一方富家，命运真是荒唐又讽刺。这是老太爷临终前亲笔所写，交代务必交到小姐手中。婉晴无外孙女，外公对不住你与你娘。当年固执不肯认你母亲嫁的那个穷书生，害得你们颠沛流离。我寻你12年，托了无数人，未能见你一面。今林家一切皆归你，愿你余生安稳，不再受半分苦。外公在天上看着你。外公，对不起，我来晚了。别，我自己来就好。从前都是我伺候人，被人伺候我不习惯。大小姐，奴婢做错什么了吗？小姐，您如今是林家的当家人，肚子里的是林家的小少主，自然该有这般排场。您要撑起家业，不能再像从前那般软弱了。若连穿鞋都要自己弯腰，下人们反倒会觉得您没有主母的威仪。威仪？我连坐都坐不端正。王妈，你教教我，当大小姐该怎么走路，怎么说话，怎么看人。小姐，老奴伺候过老太爷30年，见过多少富家小姐，她们不是什么天生高贵，不过是习惯了被人捧着。您如今有了身份，慢慢就习惯了。倒是有一件事，老奴想问，孩子的父亲是谁？王妈，这个人的名字我不想提，孩子是我的，跟任何人无关。好，老奴不问，小姐说怎样便怎样。我不再是任人摆布的丫鬟，我有产业，有身份，有孩子。从今往后，我林婉晴只为自己活。用力！头已经出来了，再加把劲儿，大小姐。小姐，您受苦了，老奴对不起您。要是早点找到您，你也不用一个人扛着。王妈，我不疼，我能撑。恭喜大小姐，是个小少爷，白白净净的，长得真俊。所有疼痛在这一刻都烟消云散。这个孩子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骨血，从今往后我为他活，他为我活。你叫林幼之，幼宽恕，愿你一生被温柔以待，无灾无难。娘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
好名字，小少爷，快给老祖宗看看。刘掌柜，你这进货价每匹绸缎比市面高出30%有余，30%不是小数目。大小姐，您刚接手生意，不知道里面的门道。这丝绸分3、6、9等，我们进的是上等货，自然贵些，行规如此。行规？是你吃回扣的规矩吧？我已派人去织坊对过账，你报的进货量比织坊出货量多出20%，这2成的银两进了谁的腰包？大小姐饶命，小人一时糊涂，小人上有老下有小。来人，拖下去，送官府查办，贪了多少，如数追回。不要啊！林家的规矩从今日起重新立，账目日清月断，每一笔进出都要有据可查，贪1分罚10费。谁若觉得做不到，现在就可以走，我不留。我的手在抖，心在慌，可我的声音不能抖。我若软弱半分，这一大家子便撑不起来。最初半年，我每日只睡3、4个时辰，账本看不懂就从头学，一个字一个字的问，行情不懂就亲自跑市集，一家一家的走访。那些老掌柜看不起女流之辈，我便用实教让他们闭嘴。没有人教我，我就做自己的师傅。小姐，夜已经深了，您还是早点休息吧，身子要紧。小少爷明日醒了还要您报呢。我看完这本账本就休息。对了，明天要会见一位来自英国的商人，是谈丝绸出口的单子。王妈，你帮我准备一套得体些的衣裳，不要太花哨，要庄重。小姐，您真要去跟洋人谈生意，要不要请个懂行的先生陪着？不用，我自己的生意我自己谈。林小姐，威廉先生说他不和女人谈生意。 Mr. William, business is not about men or women. It is about trust. If you trust me, we can work together. If you don't, no contract will help. You speak English? Where did you study? In London? Paris? I never studied abroad. I learned because this deal matters to me. I spent 3 months learning English just to talk to you. 3 months? That's impressive. You really care about this deal. I do. My silk is the best in Suzhou. I inspect every batch myself. No defective goods leave my warehouse. Reputation is more important than any contract. Then let's talk. I like people who keep their word. 这是我第一次独自与洋人谈成生意。3个月前，我还只会说 hello 和 goodbye。我终于不再是谁的附属，我是我自己。小姐，本月各分号的盈利翻了1倍，上海那边的洋行也已经稳定下来了。那几个当初不服您的掌柜，现在个个服服帖帖。辛苦你了，王妈。这2年要不是你帮我撑着家里，我哪能安心跑生意？老农不过是做些分内事，小姐才是真厉害。苏州城里谁不知道林家大小姐是商界奇女子，连商会会长都夸您呢。娘，这个好看。这是娘最珍贵的东西。苏州人人都说林家大小姐是商界奇女子，可只有我知道，夜深人静时，我依旧会想起上海，想起那个人。这玉坠，我始终舍不得摘下。幼枝越长越像她。沈沐琛，你还记得我吗？还记得上海那一夜吗？你大概已经娶了周家小姐，早已忘了我这个人吧。
上海，我回来了。小姐，您以前来过上海？住过几年。这位女士是哪家的太太？怎么没见过？你孤陋寡闻了。苏州林婉晴，林家继承人，年纪轻轻，生意做得极大，连洋人都跟她合作。别看她是个女人，手腕厉害得很。我学会了应酬，学会了伪装，学会了在男人的世界里站稳脚跟。可每次笑完之后，我都觉得那张笑脸不是自己的。林小姐，久仰。你们先聊，我们晚点再谈。沈少爷，别来无恙，2年不见，您清简了。2年了，你去哪里了？我找遍了上海，问遍了所有人，都没有你的消息，你就像凭空消失了一样。失陪了，我还有事。婉晴，婉晴，你为什么要走？沈少爷，这里是公共场合，请您自重。我与你早已无关，你有婚约在身，该关心的是周家小姐。婚约？我从未承认过那门亲事，那是我祖母一厢情愿，我从来没有答应过。老夫人定下的事，由不得你不承认。沈家的规矩，你不是最清楚吗？我跟祖母决裂了，我不要那门亲事。我跪了3天祠堂，以死相逼才退了这门亲。周家已经另嫁他人了。我派了人去苏州，去杭州，去南京，只要听说哪里有像你的人，我就亲自赶过去。婉晴，我喜欢你，不是一时冲动，是真心实意。我不在乎你的出身，我只想和你在一起。你知不知道我差点以为你死了？沈少爷，太迟了。2年前你不说，现在说又有什么用？不迟，只要你愿意，我现在就能娶你，给你名分，给你风风光光的婚礼。你受的那些苦，我用1辈子来还。我已经不是当年的林婉晴了，我有自己的产业，自己的人生，不需要依附任何人。我不需要你来给我什么。我不在乎你是谁，你是丫鬟也好，是大小姐也好，你在我心里从来没有变过。我只问你一句话，你心里还有没有我？婉晴，给我一个机会，你当年在沈家受的那些苦，我娘对你的那些刁难，我祖母对你的轻视，我用1辈子来还你。求你，别再躲我了，我找了你2年，我真的撑不住了。我们回不去了，沈不琛，你清醒一点，我们之间隔着多少世，你不知道吗？我知道，但我愿意，只要你肯，什么都不是问题。可我不愿意，我不愿意再回到那个让我窒息的地方，不愿意再做任何人的附属。我不会放弃，我会一直等你。1年、2年、10年，我都等。我从未放下过他，从来没有。
帮我给林婉晴。他在用行动告诉我，他不是一时兴起，他退了婚，和家族决裂，在上海找了我2年，可我不敢再信，不敢再赌，我怕再次被命运推入深渊。我已经不是一个人了，我还有幼枝。小姐，您的花。桥上谁是美阳味？美了心，如寒相陪。盼铃声心醉。沈沐晨，你到底想怎样？原来你竟是林家大小姐。我说过，我已经不是当年的林婉晴了。你要进来说话吗？娘，娘，你看我抓的蝴蝶。这孩子是谁的孩子？我儿子林佑之，今年2岁。佑之，叫叔叔。娘，这位叔叔是谁呀？他为什么一直盯着我看？他眼睛红了，是不是哭了？你几岁了？2岁，我已经2岁了。我会背娘教我的诗《床前明月光》。他是我的儿子，对不对？婉晴，你告诉我，他是我的儿子。我的儿子。婉晴，你为什么一个人扛着？为什么什么都不告诉我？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恨自己？娘，这个叔叔好可怕！你别吓着他，他还小，不懂这些。对不起，对不起，都是我不好，让你怀着孩子一个人受苦，让你一个人在产房里拼命，让你一个人把孩子养到2岁。我不配当爹，不配喜欢你。都过去了，别说这些了。我们马上结婚，这一次谁也别想拦我。老夫人那边怎么办？我去说，我不会再让你受半点委屈。沐晨，路上小心。看着他的背影，我忽然相信，这一次他是真的能为我撑起一片天。或许我该再信一次。听说你去了苏州，做什么去了？祖母，我要娶林婉晴。你说什么？你要娶那个丫鬟？那个被我们沈家赶出去的下人沈沐晨，你是不是疯了？你要让沈家颜面扫地吗？她不是丫鬟，她是林家的大小林鹤亭的外孙女，苏州林家的唯一继承人，她还是我儿子的母亲。什么儿子？我和她有一个儿子，已经2岁了，叫林佑之，长得和我小时候一模一样。你们未婚生子，沈家的脸面还要不要了？祖母，这一次我不会再听你的。罢了，你们自己选的路，日后休要怨我。我可以同意你们成婚，但我有3个条件：第一，婚礼低调，不许大操大办；第二，佑之暂不姓沈，等成年后再议；第三，你既然做了沈家的媳妇，就不得再抛头露面做生意。老夫人，您这3条，我1条都不答应。你放肆！谁给你的胆子这样跟我说话？第一，婚礼要风光，我不在乎排场，但佑之不能让人说是私生子。第二，佑之是沈家长孙，必须认祖归宗姓沈。第三，我的生意是我一手打下来，我绝不会放手。老夫人，我敬您是长辈，但我不是当年那个任您摆布的丫鬟。祖母，婉清说的对，这3条我都支持她。若您不答应，我们就不在沈家办婚礼，我们自己办。我老了，管不动了，你们爱怎样就怎样吧。多谢老夫人成全。还叫老夫人？祖母，
婉晴，我爱你。我也爱你，沐尘。从丫鬟到主母，从尘埃到荣光，从分离到相守，这一生风雨兼程，颠沛流离，终究换来圆满。往后余生，有他，有儿，有家，足矣。